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诸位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请放掌。我们法华经总共有几品？我们现在比较普通流行的二十八品。那二十八品最后一品是哪一尊菩萨？普贤菩萨，没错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看普贤菩萨。普贤菩萨大家比较常知道，应该就是所谓的普贤十大愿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先来看既然是普贤菩萨，那普贤这两个字它的来由是什么？我们可以先看普贤菩萨的梵文叫 Samantabhadra， 或者这个是比较常用的，我们比较常看到的普贤菩萨的梵文字。另外一个是 Vishvabhadra， 这个就比较少用。那最常用的这个 Samantabhadra， 既然是这样子，你看它的音译就叫三曼多跋陀罗，或者三曼陀跋陀罗都可以。这个就是以前古代的人，因为我们在中国佛教或者是汉传佛教，很多人是不懂梵文的嘛，那你一定是需要音译。那既然音译叫三曼多跋陀罗，那么它的意义，就它的意思来讲，普贤我们最常知道的，还有另外一个叫遍及。如果你们有拜过忏，都会知道说愿尊者遍及是我色身，有印象吗？没有。好，我们有一堂课来讲一下这是出自于哪里啊？我们有一堂课会来讲。另外我们来看一下，既然叫普贤或者遍及，普跟遍是不是同一个意思？因为普就是广大，我们知道普贤菩萨他是虚空界尽，众生界尽，我愿才有穷尽。可是虚空界跟众生界有没有穷尽？没有。所以普贤菩萨的愿行会不会有穷尽的一天？也没有。所以因此不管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或者十方，这些全部都有普贤菩萨他的身形、他的功德、他的愿力能够遍一切处。所以既然是遍一切处，就叫做普。像我们之前看过法华经第二十五品是普门品，所以普贤这个观世音菩萨不是普现一切色身三昧，有印象哈？所以他能够到处去示现他的色身，那示现色身的用意就是要去度众。那同样的，普贤菩萨他的示现他的色身在随处应现的话，也是为了要度众生。因此这个普就是遍的意思，好，或者念作遍。那贤当然另外一个翻译就叫做吉，因为就是有吉祥的意义。还有就是普贤菩萨他有贤能贤德，他是最纯一没有任何的杂染的，他是最至高无上的殊胜的妙善。所以普贤你可以来讲，贤可以把它当成是一种贤者贤能，那最主要是他的贤德，所以这个就是有吉的翻译。所以普贤跟遍吉其实都是一样的。那我们来看普贤菩萨他最常出现的，尤其是如果你们要是去过一些所谓的华严道场，华严道场那你会看到有所谓的华严三圣。我们要是净土宗最常礼拜的供奉的就是西方三圣，那如果是华严就会是华严三圣。华严三圣我们最主要中间就是释迦牟尼佛，那面对释迦牟尼佛的哪边？应该是说我们以释迦牟尼佛他自己的左右来分好了，不要说我们面对，这样比较清楚。所以释迦牟尼佛的左边是谁？啊，对，他的左边是文殊师利菩萨。那我这里为什么写右边？应该说这样好了，这两个都有，
可是就是说文殊师利菩萨是在释迦牟尼佛的左手边，因为这个是最多的，然后右手边是普贤，好，这是最常看到的。但是少部分也有释迦牟尼佛的另外一边，就是普贤跟文殊两个对调，这也有。那我们等一下来看图就知道了。那这样子他们两尊菩萨是一起来帮助佛宣扬佛法，能够来度众，所以合称为华严三圣。其实为什么叫华严三圣，我们知道在华严经里面很有名的善财童子五十三参，他在第一参之前他先遇到哪一尊菩萨？对，善财童子他先去，因为文殊师利菩萨要到城中来讲法，他很欢喜，他就跟着大众去，要跟来请法。那文殊师利菩萨就指示他去参访善知识，所以他第一位遇到的是文殊师利菩萨。那五十三参的最后一参就是参访普贤菩萨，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首尾相呼应，一前以后，那两尊菩萨一起，一个代表的是智慧，一个代表的是愿行，所以称为普贤跟文殊，还有加上释迦牟尼佛，这个是称为华严三圣。同样的，普贤菩萨他也是中国的四大菩萨之一。四大菩萨第一个是哎，对，悲智愿行，不是慈悲喜舍，对，悲智愿行四大菩萨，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大智文殊，大愿地藏，大恨普贤王菩萨。那普贤王菩萨，我们如果按照《法华经》的话，他是在东方的宝威德上王佛国，在那里修行，帮助佛来弘扬佛法。那我们之后会看到他就是到我们的娑婆世界来去度众生，那这度众生就是助佛弘扬的度众生，那所以他还是一个配角的角色。但是这个配角重不重要？很重要啊，因为一佛出世千佛护持，佛出世还要其他的佛来帮助他一起来赞叹，就像我们看《法华经》里面有多宝佛会出现来赞叹佛，然后同样的其他菩萨也是在灵鹫山上来听法，跟佛一起来度众。那普贤菩萨他的功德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讲以相表法，用形象来表示来彰显什么样子的正法或者功德，让我们能够理解来学习，甚至能够入到心当中，变成我们自己的功德。所以刚刚讲啊，大恨普贤王菩萨，或者大行，就是看你怎么发音。那大行的话，代表的就是他的实践力。所以普贤菩萨他是很稳重的，所以他是愿行深厚，非常的沉稳，能够圆满啊，就是很坚忍不拔，不会有任何的移动，不会有任何的改变。这个就是大恨普贤王菩萨。那我们来看普贤菩萨他的形象，刚刚既然讲很稳重，哪一只动物是很稳重的？对，大象，很沉稳，所以他有六牙白象是他的坐骑。以前有一个笑话，就是在中台禅寺的时候，那个什么殿啊，在鹿野园旁边要进去，好像什么院，禅悦院，旁边有两只大象，然后那大象不是有六牙吗？然后有一次有观光客来看到那个六牙，他不知道那是六牙，他就说哇，那个大象嘴巴里好多根香蕉哦，就很可爱，因为他不知道那个叫六牙白象，他就这么嘴巴里这么多香蕉，这是真人真事哦，好，所以我们以后看到普贤菩萨，就是他是骑六牙白象。为什么是六牙白象是他的坐骑呢？因为在经典里面就是这样告诉我们的。好，我们这里来看华严三圣。所以你看，释迦牟尼佛在中间，对吧？好，那他的左手边就是文殊菩萨，这文殊菩萨他头已经遗失了啊，右手边就是普贤菩萨。所以刚刚我不是有讲吗？他有可能是左右两个也会对调，但是这样子的三尊的配置是最常见的，可是有时候两个会对调。那我们看这里，你看这一只大象，
它有没有六牙？看不太出来，小小的一点点而已，没有很明显。哦，所以一般是六牙白象，但是我们也看过没有六牙的，都有。那这个是普贤菩萨，你看菩萨他这个上面还做莲花，文殊菩萨是不是也是有莲花座？文殊师利菩萨骑什么？他的坐骑狮子，啊，这是大象。那佛这个就是麒麟，这个是在美国的 Metropolitan Museum， 那，叫纽约大都会博物馆。很特别的是，我看它上面显示的材质，它叫长毛象牙。一般比较会用象牙，就是那个银那个乳白色的那个，好，白色的象牙。但是这个是长毛象牙，这是比较特别的。那另外我们刚刚有看到啊，普贤王菩萨，刚刚有讲中国有四大菩萨，所以普贤菩萨一般就会是说在峨眉山啊。观世音菩萨以前我们学过在哪一座山？普陀山啊。文殊是在不是五台？文殊在五台，五台是在北方啊。天台是在浙江，就是智者大师。舞台你去过哦？我对舞台最深的印象就是蓝天，走到哪儿都是蓝天，而且很庄严、很清净的那种蓝。另外，大愿地藏王菩萨是九华山。那如果你们有叩过钟的，你们会知道，普贤菩萨他就会说是金色界，有印象吗？会唱吗？扣钟记。会，师父唱，我很喜欢听。不要，我不要唱，太吓人了。好，那我们看这个，就是在四川的峨眉山的寺院，叫金顶。这里有一尊菩萨，是十方普贤菩萨。这个是李祖原建筑师。那是新式的，以前我去没有这尊。对，很久以前没有，这已经好几年了。那这个是就是设计101的那个李祖原建筑师，那这个也是对一样，那这也是他设计。我们看这尊普贤菩萨，你看他是不是骑大象？他是不是就有六牙？有哈。那他这尊普贤菩萨呢，他大象你这样一看，他应该是骑几只？四只。四只啊，四面嘛。所以为什么称为十方普贤？因为四面八方。哦，那另外为什么十方？我们看它有几个头，这边看得到是三个，所以这样是几个？这边看到三个，后面应该还有一个吧。好，那这是第一层，那第二层也是三个，所以后面一个，总共几个？八个。然后这边再看到一个，后面也还会有一个，所以总共十个头，所以称为十方。就是这样，因为十个头的话，就是面面俱到，每一方我都要照顾。刚刚我们讲啊，普贤，普就是普遍的意思。那另外为什么称为十方？是因为普贤有几大愿？十大愿，所以这个十个头就是这样子的象征意义而来的。好，然后那我们这个金色就是刚刚讲啊，南无金色界普贤菩萨的这个道场。那我们来看普贤菩萨的大愿力。普贤有十大愿，这是出自于哪里？出自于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。那这个是四十卷华严，华严有八十华严、六十华严跟四十华严。这四十华严当中的第四十卷，其实这整部华严都是同一品，它叫做《入不思议解脱境界普贤行愿品》。因此我们常常，你们如果在外面有看到小册子、小本的经，薄薄的，它写普贤行愿品，其实那个只是大方广佛华严经四十卷的最后一卷，但是全部四十卷都只有一品哦，很特别。好，一般我们你看像法华经我们有28品，可是四十华严只有一品，然后分成四十卷，卷是按照他的书的就是经注的量来分，因为以前有卷轴嘛，所以这是用卷来分。好，那实际上整个只有一品。那我们来看在这个华严经里面这一段文字，我们大家一起念一遍好了。
尔时普贤菩萨摩诃萨称叹如来圣功德已，告诸菩萨及善财言：善男子，如来功德假使十方一切诸佛不可说，佛刹即围成数劫，相续演说不可穷尽。啊，所以你修十种广大行愿，何等为十？一者礼敬诸佛，二者称赞如来，三者广修供养，四者忏悔业障，五者随喜功德，六者勤转法轮，七者请佛住世，八者常随佛学，九者恒顺众生，十者普皆回向。好，这个就是普贤菩萨的十大愿。这边就是讲说，在华严经里面最后面，普贤菩萨因为前面是佛在宣说等等，然后这时候啊，普贤菩萨他就称赞而且赞叹如来的功德，他就告诉其他的菩萨跟善财。刚刚我们不是有讲吗？善财童子最后一餐，五十三餐，第五十三餐餐普贤菩萨，所以普贤菩萨这里就告诫善财，跟他讲说，如来的功德啊，如果十方一切诸佛啊等等啊，经过很多很多这些无量数劫来赞叹佛的功德，可不可以穷尽？不可穷尽，因为实在太多了，不可数。那如果我们想要成就这个如来的功德，应该就要修十种广大行愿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普贤十大愿。所以诸位善知识，如果要成佛，要不要修普贤十大愿？要不要？要啊。第一个礼敬诸佛，我有没有礼敬诸佛？有，很好。第二个称赞如来，有没有？有。第三呢，广修供养啊，这比较长。第四，有没有忏悔业障？我什么时候业障才要消哈？啊，随时都在忏悔。好，第五个随喜功德，然后勤转法轮，然后一直到最后普皆回向，这个是普贤十大愿。那我们既然普贤十大愿哦，你看第九个恒顺众生，我对恒顺众生最大的印象就是我刚出家的第一年，我就在我的书桌前面就贴了这个普贤十大愿。那有一天那个教授师就来查寮，他进来我疗房，他就看到我书桌前面写的十大愿，第九恒顺众生的恒是恒长的恒，我写成横躺横倒的那个恒。然后他一看他就说，啊，你是横躺着顺众生吗？横躺着度众生吗？我才知道说，哦，我写错字了，横躺着。他说你横躺着度众生哦。好，所以这个永远你错一次你就知道，哦，我错在哪里，以后就是都会记得，所以恒顺众生。那我们来看怎么样修持普贤十大愿。第一个，每日的定课当中要礼拜，一愿一拜。你有哈？哦，你刚刚教他要一愿一拜。早上不说要多拜这个，十拜都要拜。一愿一拜怎么拜？像有的人在早课啊，或者是晚课，自己在道场拜，或者是自己在拜，我们一般都会念一者礼敬诸佛，拜下去，可能很快就会起来嘛。如果你们自己在家里在拜的时候啊，自己用功，你的定课，你就是一者礼敬诸佛拜下去，那你就稍微停顿一下，然后再起来。像我自己的习惯，我就会念一者礼敬诸佛，礼敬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声闻缘觉贤圣僧。这是我自己习惯，我有我自己的一套词，我已经念很多年了。然后二者称赞如来，这个大家就比较熟的，天上天下无如佛，十方世界亦无比，世间所有我尽见，一切无有如佛者，这个就是在称赞如来。所以就是你在念一者，就是啊，三者是什么？看一下广修供养。好，所以你就是合掌然后念三者广修供养，拜下去的时候我习惯就会供养佛、供养法、供养僧、供养一切众生，
愿弟子以清净身与意三业供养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贤圣僧。这是我自己的词啦，我每天就是这样念嘛。你在学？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啊，你回去再把 YouTube 看一遍，就或者我可以把词记给你，你就知道。好，很好，那记忆力很好。好，那四者忏悔业障，就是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从身与意之所生，一切罪障皆忏悔，一切罪根皆忏悔，罪障皆忏悔，或者对今在佛前求忏悔都可以，这个有很多种版本，你们自己念。嗯，然后第五个是什么？随喜功德，那就是五者随喜功德，然后拜下去的时候就睹人师道助之欢喜得福甚大。这个是 哪一部经的？四十二章经啊。睹人师道助之欢喜得福甚大。嗯，对啊。所以你就是发愿，因为你可以把经文融入进来，你们自己设计你们自己的文，那这样子你就是每次在拜的时候你就是固定，那你在念这个经文或者你自己设计的文的时候，那你就会知道，就是对自己是一种提醒。所以你每次在拜普贤十大愿的时候，就是一直在提醒自己的愿力，不是只有很单纯啊。六者轻转法轮拜下去好像用摔的很快，然后拜下去然后很快就又起来。对啊，有的人拜是这样子啊，用摔的，所以我们拜的就是虔诚，然后柔软，慢慢的拜。所以你们自己去设计你们的回向文啊。六者轻转法轮，啊，那我就是六者轻转法轮，我怎么突然秀的？哦，六者请转法轮，祈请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、声闻、缘觉、贤圣僧、导师、上为下觉、大和尚及诸大善知识，常转法轮，以正法度尽一切众生。很长哈、哦，这是我的词嘛？对，然后请佛住世也是一样，只是后面就是变成。长久住世，然后令佛法得流布，令众生得依护，这样子。因为我是祈请佛菩萨，还有那因为我的恩师是维觉老和尚嘛，所以我就会把它念进去。然后还有所有的诸大善知识，因为我们不是只有跟一位善知识来学习，所以我们希望所有的善知识都能够广传佛法，能够广度众生。所以这个就是一种发愿，嗯。所以你们可以设计自己的回向文，真的可以好好提醒自己。那另外就是我们要在日常生活当中落实，怎么落实呢？嗯？怎么落实？中台四真行。中台四真行，很好。还有嘞？好，那你既然说中台四真行，对上以敬，对下以慈，对人以和，对事以真，你就要想想看这四个。对上已经有没有具足普贤十大愿的十个？想一下哦，这给你们的功课。你在修对上已经的时候，是不是等于也在礼敬诸佛、称赞如来、广修供养、忏悔业障？为什么对上已经会是忏悔业障嘞？想一下哦，有没有？要想一下。因为我们这边有日常生活当中落实，表示我们做每一件事情，其实都可以隐含，都具足这十大愿。所以你想，我到道场去帮忙当义工，我在打扫的时候，或者你去帮忙禅修班招生，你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，我是不是每一件事情都含有这十大愿？这是你们的功课。如果我做每一件事情都具足十大愿的时候，你说功德大不大？大啊！而且刚刚普贤菩萨不是跟我们讲吗？如果我们要成就如来的圣功德，我们一定要修这十大愿啊。那因此，我们不是只有用拜的而已，我们平常日常生活当中，如果我的每一个修行都可以具足这十大愿，那不是功德很殊胜吗？
就像你们现在一起来上课，那师父跟着你们一起，我们一起来学习这普贤十大愿。我们来上课这一个半小时，有没有具足这十大愿？有没有想过，我做每一件事情是不是都可以隐含十大愿的功德在里面？我来上课就是代表我有礼敬诸佛，有没有称赞如来？称赞就是口来赞叹嘛。我们刚刚有没有念经文？你算不算称赞如来？刚刚忘记合掌，心里有没有恭敬的念？有，对呀、啊。很好，这就是忏悔业障，啊、嗯。那所以我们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，如果十大愿的功德都具足，你就不是单纯的在做一件事而已。所以我们刚刚说，我去到道场，如果来帮忙扫地，我是边扫边想：啊，我刚刚扫过了，你怎么又来把我踏脏了，害我又要再扫一遍？跟我在扫的时候，我是用普贤十大愿这十愿来实践的时候，你扫地的功德有没有整个扩展了？有没有？对，可以啊，回去好好想一下。我以前都是连结四弘誓愿，没有去想到连结十大愿。那你现在可以连结啊，可以扩展啊。以前都连结四弘誓愿。啊，对啊，四弘誓愿。那个是菩萨的共愿，就是所有的菩萨都是发四弘誓愿，可是普贤菩萨他是别愿，就是又在更精准。那观世音菩萨不是也有他自己的愿吗？好，每一尊菩萨都有他自己的愿啊，个别的愿，就像你们也可能有你们自己的发愿的方式啊，你发什么愿跟你们个别的愿。所以我们刚刚这边讲日常生活当中要来落实普贤十大愿，就是我们可以想想，我不管来上课是不是可以具足十大愿？我去走在路上，我边走路，可不可以？我等于边走的时候，哎、欸，也许也有十大愿的意涵在里面哦、喔，有没有？想一下，我走路在我走在路上的时候，我是觉得你们这些人好烦恼、喔、好肮脏，还是我觉得我走在路上，每一个人好像都是佛菩萨一样清净、庄严、可爱？我边走，我有没有用心？有没有保持正念在走？我边走，我的心当中有没有众生？还是我要赶啊，赶快赶时间，赶时间，一直赶，这样就不一样了。啊，所以你们可以去仔细想一下哦，这就是你们的功课哈。那另外啊，这边有个例子给大家想一下，另外一个功课，你在生气的时候，因为上周有人讲啊，贪嗔痴。最常出现的就是嗔，那如果我们常常生气的话，一生气的时候，或者是气完了，虽然刚生气的时候用普贤十大愿检视自己的心境是很不容易的，你气完了去反省检讨的时候，你不要只有想啊，我刚刚怎么生气，忏悔业障，那你只有一个，我们可以我在生气，那我回想刚刚的心境，我去反省啊。如果我生气的时候，我有礼敬诸佛吗？有没有？你在生气的时候是在礼敬诸佛吗？等于没有。那你在生气的时候有没有在称赞如来？讲的话都很难听啊，哪有称赞如来？嗯，我在生气的时候有在供养吗？没有啊。嗯，那我在生气的时候，我有心量广大要回向啊，度众生吗？也没有啊。所以如果我生气的时候，我这十大愿每一个都不具足的话，不要说十个，连一个都没有，那我还要生气吗？要不要？不要啊。可是就是都气完了才在想，气完了才来回想也不算晚啊，至少你还有反省检讨啊。这样子就是慢慢的一直提醒自己，因为毕竟我们不是圆满的人，嗯，还不完美，还不圆满，所以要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普贤十大愿。刚刚讲十大愿是十个分别的不一样的，那我们现在来看，刚刚有讲啊，每一个法一件事，你做一件事，它就具足十愿。
我们另外再把它扩展。我在修一个愿的时候，等于在修十个愿。为什么？好，我们以忏悔业障来做例子。忏悔业障是第四个，好。好，忏悔业障为什么也是礼敬诸佛？我们最常忏悔业障的方式就是你拜忏嘛。那你拜忏有可能是自己在家里拜，也有可能是到道场跟大家一起共修。不管是哪一种方式，我们在拜忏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是在顶礼十方三世一切常住佛法僧三宝？有印象吗？好，那我，所以我忏悔业障的时候，是不是也是等于在礼敬诸佛？可以连起来了哈。好，第二个，称赞如来。我们在礼忏的时候，譬如你在拜八十八佛，有五十三佛跟三十五佛，是不是很多佛号？或者三千佛，或者是万佛，或者最常拜的梁皇宝忏啊、三昧水忏，这一些忏文里面都含有很多的佛菩萨的名号。就算你拜的忏里面没几乎没有佛的名号，我们在拜忏的时候，一开始是不是也会就好像诵经，就会有念三称的佛号啊？那是不是也是在称赞如来？嗯，口中称赞，广修供养。我在礼忏的时候，我是用什么来供养？我在身体在拜，是不是有在供养？有没有？有啊。那我有没有供养我的，用我的时间，布施我的时间来修忏，是不是也算是供养？好，那我在用我的清净的身语意三业，是不是也是在供养佛菩萨？是啊，这样子没问题哦。好，那第四个忏悔业障就不用讲了哦。那第五个，随喜功德。我在拜忏的时候，我有没有真的发起虔诚的心，能够反省检讨，而且还要发大愿？如果有的话，我就是在随喜三圣。三圣哪三圣？对啊，声闻缘觉菩萨。随喜功德哦，一般人最常解释的就是啊，我看到你做善事，睹人师道，助之欢喜，得福甚大啊，我就是啊，你做善事，我就赞叹你一下，这个叫随喜。或者哦，你在这个帮忙打扫，好，那我也来帮你，那这个就是随喜，你是生随喜。或者看到别人做善事，你就说哇，你好有智慧啊，好慈悲啊，心好柔软，在帮我们，那你就给他鼓掌，这是不是也是随喜？是，这个是一般最常讲的随喜。但是我们要是看到华严经里面，他有提到普贤菩萨说这个是随喜，还有就是我们要随三圣声闻缘觉菩萨圣他们的修学，他们在学修行，我们能够随着他们的看到他们的修行产生欢喜心，那我们可以跟他们一样发清净愿，这个也是随喜功德。我因为随喜产生功德，也因为我做功德，所以我产生欢喜心，这个就叫随喜功德哦。好，请转法轮。我们在读忏悔文的时候，我们尤其有很多经文啊，很多这些忏文，它里面是含很多经文的。那我们在念经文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是一种转法轮？有吧？对啊，那这样子，而且转法轮就是，譬如说我们在读忏悔文，我们边读边随文入观，你能够思维佛法，那我们心当中的法轮是不是就是常转的？好，请佛注释。我们在念忏悔文前面会有奉请如来，如果你们拜过法华三昧忏或者其他的忏文，里面不是像有的在金刚经前面会有奉请八大金刚啊，还有你们念药师经不是也有奉请十二药叉等等，那这些当然不是佛，可是他们是不是也是某种程度的一种贤圣僧？
所以这个是广义来讲。那我们奉请十方诸佛，就是希望佛能够常住。那其实基本上我们请佛住世是希望佛不要入灭，也就是佛可以在这娑婆世间继续来度众生，领导众生来一起修行。但是释迦牟尼佛已经入灭了，我们看不到释迦牟尼佛，那我们怎么请佛住世？佛像在不在？是不是可以算？对呀，佛像在啊，那经典在啊，见佛如见法，见法如见佛，所以我们看到经典是不是也可以是一种佛的注释？好，那我们在读忏悔文、读经文，那不是当下就是佛注释吗？另外就是，如果我们在忏悔的时候，我们能够自己能够觉察、觉照，能够惭愧，能够发起大菩提心，这个就是我们心当中的自信佛在注释了。所以不是只有外在的三宝、外在的佛能够注释，最重要是心当中的佛也要注释。这个就是有外、有内、有事、有理。所以在拜忏的时候也是一种请佛住世。我们看到在般若波罗蜜经里面有说，诸佛常学般若波罗蜜，常念般若波罗蜜。因此如果我们能够在拜忏的时候，刚刚有讲随文入观，我们能够能理所理性空即感应道交不思议，这样子是不是就是永远在随佛学了？因为你经文一直在心当中旋绕嘛，一直在心当中提醒自己，然后我们在念的，你在拜忏的时候一定是随佛学啊。你会是学恶魔学吗？不会啊。啊，所以我们能够这个就是等于是在随佛来学习这般若波罗蜜，所以常随佛学啊，就是跟在佛身边好好用功。第九个，恒顺众生。众生有心当中的众生，还有外在的众生。如果我今天是跟大众一起用功，一起共修，你是不是也算是一种在顺众生？算不算？我跟大众一起用功，是不是跟大家一起就是随喜功德？算吧，算啊，因为一起用功嘛。那我在跟大家一起用功的时候，譬如说大家拜你就跟着拜，总不会别人拜的时候你就要站起来，然后别人在念经文的时候你就在那里盘腿打坐。你有没有随顺众生？如果你做的跟别人不一样，就不是随顺啊。可是如果我们全部就是在什么因缘该做什么事，那是不是就是一种随顺？是啊，所以这叫恒顺众生。那另外就是众生有我们的自信众生誓愿度，要度自己心当中的众生，所以我们要抚平，要把心当中的无明众生要把它安抚好。不是我起了烦恼，我心当中无明众生我就一直责备他，想要把这个烦恼把它打掉，那这样子就是一种抗争，这样子的抗争不是在随顺众生，我永远在跟众生打仗啊。那这样心不平啊，会很苦的。所以还有另外就是，譬如说我们在用功的时候，你在拜忏，你可以就是起一个心，动个念，就是邀请幽冥众生跟我们一起礼拜用功。但是这个以前师父有讲过，你不要幻想想象我在拜的时候后面有很多很多很恐怖的幽冥众生、地狱恶鬼、畜生通通都跟着我一起拜，不要做这样子的观想。有的人会这样观想啦，但是如果你们的功德力还没这么强，就先不要这样观想。因为有的人呢，我遇过有一个人，他就是这样常常这样观想，观想到最后自己都觉得好像要发狂了，因为觉得很恐怖啊。我在拜的时候后面一堆鬼跟着我拜啊。所以我们只要发愿说，哎，我在用功啊，大众跟着我一起用功就好了。而且也不只是幽冥众生，十方三世一切所有的众生是不是都可以一起用功？可以啊。好，这是发虔诚心就好，但是不要把它想象，不要把这个像想出来，不要去观想很多跟着你后面。
好，那不要给自己压力哦，啊，就是随顺众生就好。好，第十个普皆回向，我们在礼忏的时候，除了礼忏完会不会念回向文？会，那个就是属于普皆回向的部分。那最重要就是我们心当中有众生，我们不是为了自己而拜忏而已，我们是为了所有的众生而拜忏，这个就是回己向他，把自己为自己而想的这样子的私心，把它转过来，变成朝向大众的度大众的广大愿心。所以我们在光忏悔业障这件事情，有没有具足其他的九个了？有没有？我写的都有，什么意思？叫我自己想，想不出来。哦，自己想，想不出来。好，自己。对不起，自己想想不出来，那么你就要给你作业。我就跟思维比，就是想说，第一个我就想不出来，广修供养。广修供养，为什么要用广修供养？我刚刚用忏悔业障，是因为比较少人在忏悔业障，所以我用那个做例子。那你们自己最常做的应该就是供养嘛，布施供养，这在家居士最常做的啊。所以你在修广修供养的时候，你就以一个供养为例子。譬如说，我今天刚刚有讲啊，你去道场去当义工，是不是在供养？你到慈善机构去当义工，是不是也是一种布施供养？是。好，所以我在修一件这个善行的时候，你就去思维，我在做这件善行，为什么这个善行也是在礼敬诸佛？好，好，譬如说你去医院做义工，为什么在做义工的时候等于是在礼敬诸佛？为什么？大家帮他想一下，也帮你们自己想一下。众生皆当成佛，但是我还没那个程度。哦，很好啊，他说众生皆当成佛。如果我今天在医院当义工，我在服务人的时候，你把他当成未来佛，你很恭敬的，很礼貌的去帮他，有人来询问你，就是回应他，那算不算是礼敬诸佛？算不算？算啊，他也是未来佛啊。好，那是不是称赞如来？有没有？怎么称赞啊？对啊，你看到人阿弥陀佛，那算不算称赞如来？算啊，或者你看到他，你能够，你对他讲话是柔软语，算不算是一种称赞？这个人譬如说你在医院拿当义工，那这个人心情就是不好，脸色不太好，你就是给他讲一些鼓励的话，爱语，算不算称赞？嗯，那算不算忏悔业障？为什么你在当义工是忏悔业障？我们在当义工的时候啊，刚刚讲啊，我们是布施我们自己的时间。如果我今天在当义工，我做的是不是就是善行？是不是清净行？同样的，我在我如果好，譬如说我做错事情，我们知道忏悔就是忏其前愆，改其未来，或者悔其后过。那我在医院在做义工的时候，如果我有时候也会不小心做不好啊，或者我今天心情没有很好，有人来问我，我是不是脸色其实就没有很好看？哦，那我是不是也是一种惭愧忏悔的心，赶快反省检讨，这是一个。另外就是我用清净的身与意三业跟大家结缘，这是不是就是无上的忏悔啊？忏悔不是一定要我做错事才叫做忏悔啊。我今天在医院能够跟大家结善缘，结清净缘，做善行，这个就是无形当中在消我的业障啊。同意否？那有没有随喜功德？你在当义工，旁边有没有别的义工？有啊，一起互相鼓励啊，一起合作，那算不算随喜功德？或者你今天服务的这个病人，你的对象，他有做了，譬如说他有进步啊等等，那你能够赞叹他，是不是也是随喜功德？嗯，我们已经讲五个了，其他的你们自己继续想。我什么供都干得很合理，那自己想也会很合理。你们一定要去思维，你思维出来，你就会发现，
原来普贤菩萨的十大愿不是只有十个，每一大愿如果具足十个，总共有几个？几个？一百个啊。那可是每一个一百个，这当中每一个是不是又在具足十个？所以这样有多少了？无穷尽啊。是不是以前我们讲过那个镜子跟镜子，很多镜子反射，所以一大愿具足十大愿。以前我们讲过天台宗，天台宗不是也有讲一法界具足十法界，十法界具足百法界，百法界就具足千法界，那是不是无量无边的法界？同样普贤十大愿也是一样，同一愿一直在扩展扩展，可不可以无量的愿？可以啊。所以这个才是真正的众生无尽，我愿也无尽啊。普贤菩萨说众生界没有尽嘛，那虚空界也没有尽啊，我愿亦无有穷尽啊。嗯，好，这样可以了哈。所以一个功德不是只有十个功德哦，是一百个功德、一千个功德、一万个功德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地藏经里面讲说舍一得万报嘛。不要想说我今天布施一块钱，我就会收回来一万块，叫做舍一得万报。很多人就是只有这样解释啊，以为我现在布施一块钱以后，就哎你要来布施啦，你今天布施一万块哦，以后你就会变成多少？一万乘一万啊，是多少？一亿啊？哦好，一万，他说你就捐一万块，以后你就会赚一亿。你说师父，我这个月怎么？这一辈子怎么可能赚一亿？哎，下辈子就会赚一亿了。那你永远舍一得万报，就是在量上面做文章啊。你不是真的像我们刚刚讲的这个一功德、十功德、百功德、无量无边的千亿功德。所以这样子知道为什么刚刚普贤菩萨说如来的圣功德，你经过无量无边的刹尘劫都没有办法叙述穷尽了。可以理解否？好，不理解就要去想，要去思维，这就你们的功课了。好，那我们来回来看看我们的普贤菩萨劝发品，这是我们的法华经。普贤菩萨与无量菩萨眷属从东方，刚刚有讲哪一尊佛？宝威德上王佛，从这尊佛的国土来到我们娑婆世间的奇蛇绝山，也就是灵鹫山，来参与法华盛会。实际上是前面法华经已经二十七品讲了，二十七品他第二十八品普贤菩萨才出现呢。好，那普贤菩萨就来问佛了。他问佛什么？他说啊，若善男子、善女人于如来灭后，云何能得是法华经？如果有男人跟女人在如来灭度之后，想要修法华经，要怎么修？还有得怎么得法华经？这里的得不是得到，不是获得，这里的得是什么意思？看你们的注释第几？得有能的意思，有正的意思，是在第几页？好，谢谢。在第四页，能够得到法华经就是能够证法华经。以前我们讲过得有能的意思，所以这个人如果能够在如来灭度之后可以成就四法，就能够证到法华经或者得到法华经。也就是这个法华经不是你实质的这一本经书哦，不是去得到这个法华经，而是能够体会、能够证悟、能够理解证到法华的境界，这样是不是很殊胜？是啊。那我们要做什么事才能够得到法华经？就要四种事。哪四种？一者为诸佛护念，二者执众得本，三者入正定聚，四者发救一切众生之心。善男子、善女人如是成就四法，于如来灭后必得是经，一定会得到这一部经。怎么得嘞？我们来看这成就四法。第一个，为诸佛护念。既然是护，代表就是佛会保护我们、佑护我们，佛会加持我们。那念当然就是一种放在心当中的念
好，因此我们如果能够得到诸佛的护念，也就是诸佛来肯定我们，诸佛来加持我们，佛把我们轻轻地放在佛的心当中。反过来，我们要不要把佛也放在我们的心当中？要不要？要啊！刚刚说普贤十大愿，第一个是什么？礼敬诸佛，我有把佛放在心当中，才是真的礼敬诸佛啊！不是我到了精舍进去，好拜一下佛叫礼敬诸佛，拜完了离开了，佛就不见了，那就没有礼敬诸佛了，还是有，但是就是那一小段时间而已啊！所以要把佛放在我们的心当中，才能够得到佛的加持。那另外，我们来看唯诸佛护念。从《法华经》来讲，就是《法华经》的真理能够照亮我们这些修行人的心，我们的心可以跟佛的心相应，还有相应，这就是以前讲过的心心相应，就是两个相合。那相应就是没有任何的差谬，所以佛心就是我心，我心就是佛心。我们能够常常保持正念，这个就是最究竟的唯诸佛护念。执众得本，要做什么呢？要广修持戒等等这些美德跟智慧，这个叫执众得本。以前我们念《法华经》的第25品观世音菩萨普门品，不是有讲吗？如果有人要求男求女，啊，你求女的话，这个女孩子以后啊，就是会执众得本。还有印象头，忘记叫正常，不，记得不是无常，记得叫做有正念，为佛所护念，好。啊，所以我们就是要去广修种种的美德，好，还有这些智慧。那另外就是要以清净心来观照《法华经》所宣扬的诸法实相，这个就是有最殊胜的修众德本。没问题吧？怎么这么沉默？可以吧？好，很好，很简单哈。反正就是各种德、各种功德都要修啊。那如果我修普贤十大愿，算不算是广？就是执众德本？算。算啊。刚刚讲啊，普贤十大愿这个一大愿等于十大愿，其实就等于无量无边无穷尽的大愿啊。这样是很多的啊，广修种种功德没有穷尽呢。啊，入正定句就是能够这个定。就是一定的意思哦，这以前解释过，入正定句不是入到正定，是句就是一种句类，物以类聚的句，所以这里就是一定能够解脱的意思。那你能够入到这个句类，也就是入到这一类解脱的人，这一类就是入圣人辈，八辈上人能离然，金刚智处破邪山，有没有觉得很熟悉？对，无常经，八辈上人，八辈就是四果四相，所以八辈叫做八类。好，所以这里写的入圣人辈，也就是入圣者之流。入流，我们在出国不是是入流吗？所以入圣者之流，就是入圣者辈或者入圣人辈，一定能够解脱。那最后一个就是要发救一切众生之心，全面得诸佛护念，还有执众得本，入正定句，看起来像不像就是自己的修行为主？可是你除了这样子自己有功德，我还要把功德回己向他，普皆回向啊。所以我要发大菩提心，要来救度众生，而且是一切众生。那发这慈悲心，就以度众为我的第一要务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还要修戒定慧，这才有真实的大力量，才能够救度众生。否则我们只是啊，每天都在念啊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可是我自己心当中的无明众生有没有度？有没有度？还没度，还会生气，
所以就还没完全度。可是有没有反省检讨？有。那在反省检讨的时候，是不是也是某种程度的度，只是还没到彼岸而已？你可能划船划个10公尺又嘟嘟嘟又撸回来，倒退回来到此岸，然后又再划一划啊？水流太大，都是水流的问题。那水流是什么？就是自己心当中的无名流嘛，对不对？水流太大，没关系啊，撸撸撸还是会撸回来，还又再往前撸，不要怕啊、哦。嗯，好，所以要圆修戒定慧，这样我们就有种种的大力量。那这个就是刚刚讲的四法。另外，我们看到就是普贤菩萨最后面这个劝发品，刚刚有讲，普贤菩萨他是从东方他的国度来到娑婆世间，然后他也是请佛，希望请佛跟大众来开示怎么样修行，如何修行才能够得到《法华经》，所以佛说要修几法，几个法，玄说玄妄。对，很好，成就四法。那四法来复习一下，第一，为，为什么？诸佛护念。第二，持众德本。第三，入正定聚。第四，啊，很好，发救一切众生之心。嗯，这个四法有没有印象？第十六品的四安乐行也叫做四法，有没有印象？身口意安乐行，还有誓愿安乐行，这个就是也是要成就四法。所以你们不要以为四法是固定的四法，四法只是叫做四种，就是四相的意思啦。嗯，那这里的四法指的就是刚刚念的这个。那普贤菩萨他发愿，就是他听了佛讲《法华经》，还有听了佛劝勉大众要来成就这四法，所以他就说他发愿要守护《法华经》，而且是要在五浊恶世当中去受持，要护持《法华》，而且他要护持修《法华》的法师。以前有讲过哦，法师在《法华经》这里面是指修持《法华》的人，叫法师。那让这一些法师呢能够安隐，没有任何的魔扰。好，我们来一起念一下这一段经文好了。刚刚你说没合掌，你现在可以合掌，给你补充一下。好，世尊，若后世后五百岁，浊恶世中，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求所者、受持者、读诵者、书写者，欲修习是《法华经》，于三七日中，应一心精进，满三七日矣，我当成六牙白象，与无量菩萨而自围绕，以一切众生所喜见身，现其人前而为说法，是教利喜，亦复与其陀罗尼咒，得是陀罗尼故，无有非人能破坏者，亦不为女人之所惑乱，我身亦自常护世人。啊，所以这里普贤菩萨说，如果在佛灭度之后，能够有人要来求索，就是要来学习的意思哦。啊，求索就是我希望能够找有否《法华经》。第一个，当然，譬如说我去请经书，算不算求索？算啊。或者我今天想要学习《法华经》，我去向法师来请法，是不是也是求索？是啊、哦，所以我们来求《法华经》啊，能够来受持《法华》，而且来读诵、书写、解说等等，这样子来修《法华经》。我们要佛这边讲要三七几天，二十一天要一心精进。有没有三小时精进？有没有三分钟精进？摇头，有没有？三分钟应该还可以嘛？对啊，三小时就困难一点哈。那三七二十一天更困难。
但是没关系，我们有多少时间就用功多少。那在用功的时候，当下努力精进，这很重要。像我们要是拜法华三昧忏，里面就是他要你修三昧忏，就是修三七二十一天。嗯，这之后我们有因缘再来讲。那这边就说满三七日之后呢，普贤菩萨就会成什么相来？六牙白象。所以刚刚我们有讲普贤菩萨的坐骑就是六牙白象，就是从这里来的。而且不仅是普贤菩萨自己而已哦，他是会跟无量菩萨会看他一起。那普贤菩萨他会示现他的色身，他是以一切众生所喜见身，也就是一切众生能够看到他的形象都非常的欢喜，他就会现这个身。我们你看，其实这里就是跟妙音菩萨还有观世音菩萨是不是有相呼应？他们就是会现这些，对，一切色身三昧嘛，普现色身三昧。所以因以何身得度，即现何身而为说法。同样的，普贤菩萨也是众生想要看到什么样的身，他就用这样的身形现在众生面前。他没有写得很清楚，但是你从这里一看就知道，一切众生所喜见身，每一位众生喜欢的是不是都不一样？以前我在 Oklahoma 的时候，有一次有个居士，他一进来，他就看到观世音菩萨，他就很开心，他说：“哦，我喜欢观世音菩萨，因为菩萨是女的。”我说啊，你为什么喜欢？他说因为她是女的啊。他说可是很多菩萨都男的，可是我看到观世音菩萨是女的，我就觉得很欢喜啊。所以每个人相应的菩萨是不一样的，嗯。所以普贤菩萨就会现在他的面前呢，为他说法，示教利喜，让他欢喜，而且会给他陀罗尼咒，让他有这个陀罗尼咒当成是他的保护衣，一个很强的这坚强的，好像金钟罩一样，让他不会被坏人或者是恶人或者非人，就是不是人来破坏，然后也不会被女人来祸乱他的正念。当然你要是男人或者女人都一样哈，所以你如果是女人，他就说不会男人来所祸乱，那当然同性那也有可能。那不论如何，就是没有这个淫欲的心，佛会常常护念这个人啊。所以你看这边他说我身意志常护世人，就是普贤菩萨会护念这个人，是不是跟前面讲的四法当中的第一法为诸佛所护念意思一样哦，有相呼应了。那我们看到在法华经里面有告诉我们要修普贤行，普贤若有受持读诵正意念修习书写是法华经者，是人因心意直直有正意念有福得力。这是佛对普贤菩萨说法，那对他说法实际上也等于在对大众来说法。我们看到经典很多，在佛在说话的时候就会把这个人的名字称呼出来，就是一种提醒。好，那这边呢，我们看如果我们能够修持法华经，我们就会有正念，而且有种种的不可思议的福德力。而且这一个人修法华经的这个人，也就是这位法师呢，不为三毒所恼，会不会有受到贪嗔痴的困扰？没有啊。如果我有受到贪嗔痴的困扰，表示我法华经修圆满了没？还没。有没有得到法华经？也还没哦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们继续用功。那这个人呢，不仅如此，还不会被嫉妒我慢邪慢增上慢这些所困扰哦，所烦恼都不会。而且这个人少欲知足，能够修普贤之行。那到底修普贤之行是什么？什么是普贤行？我们刚刚讲了普贤有几大愿，十大愿，这个就是普贤行了。那另外我们来看首楞严经，在卷五里面也有提到普贤菩萨。普贤菩萨这个是在二十五圆通里面的。普
普贤菩萨说，我已曾与恒沙如来为法王子，意思就是说我曾经随常随佛学，有多少佛？恒沙如来有这么多，而且我在跟随这些如来学习的时候，我都是法王子，所以他的境界高不高？已经很高啦。那十方如来教其弟子，菩萨跟者修普贤行，从我立名。普贤菩萨，你看从我立名，意思就是说用我的名字来教导这些大弟子，而且这些大弟子都是有菩萨根器的大弟子，那教他们要修行就是修普贤行，这个就是从我立名的意思。世尊，我用心闻分别众生所有之见。我用心闻，这里的闻是耳朵的听的意思哦。我用心来听，听什么？就是听到众生他的信仰，众生他的知见，都是普贤菩萨可以用耳来听。那这里的我用心闻，最主要，如果你们看二十五圆通，这里指的是耳识，眼耳鼻舌身意的耳，耳识。所以我用心闻，这个心就是，闻就是耳朵嘛，好。那所以他是用耳识来闻，所以心就是意识，心意识这里啊。那这边呢，他就是他说，若于以他方恒沙界外有一众生心中发明普贤行者，你看这里，他说前面是有提到十方如来啊，过去这么多如来都是教他的大根器的菩萨弟子来修普贤行。那普贤我呢，我的修行是用心来听闻，来了解，来分别众生的所有的信仰等等，还有众生的知见以及众生的心。那如果在很多很多很遥远的恒沙界之外呢，有一个众生啊，心当中能够发明，就是发挥，能够阐明这普贤行的话，那么我就会出现。你看多远，他方恒沙界外，有没有很远？有啊，第一不同国度，第二还是恒沙界这么多这么多的遥远的国度之外，他只要起心动念，他只要是修普贤行，我都会知道，因为我普贤菩萨是用心闻，啊，这是我的耳识。那我这时候啊，就会成六牙相。刚刚《法华经》是不是说六牙白相？啊，这里的《楞严经》一样讲六牙相。分身百千皆至其所，有多少普贤菩萨出现了？多少普贤菩萨？分身百千皆至其处，就是他的处所，这一个人他在的地方。纵彼障身未得见我，我与其人暗中摩顶，永护安慰，令其成就。我与其人，就是我对他，哦，我对这一个人，这个人是谁？就是刚刚讲的心中发明普贤行者。如果这一个人他在修普贤行，就算他的障碍比较重，他业障重，没有办法见到我。其实这边说纵彼障身，就算他的业障很重，我们要知道一个人能够修普贤行，他的业障会非常非常重吗？应该不会，好，只是他的障碍，他还是有个障碍，这个障碍就是还是见不到普贤菩萨，就是他的修行还没有到那么高的境界，所以他多少的障碍还是有的，那因此他是还看不到普贤菩萨。就算他看不到普贤菩萨，可是因为他修的是普贤行，普贤菩萨会不会出现来护佑他，来帮助他修行？会啊，这是普贤菩萨发的大愿嘛。所以他说，我与其人暗中摩顶，就算他看不到我，感受不到，我还是有在默默的在帮他摩顶。所以你老是在说，船上老是说没有人来摸我的顶，对啊，啊，就是自己的障身，所以还第一看不到，第二被摸顶，被摩顶还没感觉，但是没关系啊，可是我们还是有用功啊。就算现在感受不到，也许哪一天就突然
可以啊，欢迎你剃度，哎，对啊，欢迎你，哎，那所以那个就是哪一天就开花了，开什么花？开菩提花啊，菩提花开你就知道，哎，摩顶啊，或者哪一天你自己成佛了，自己摩顶，不用等别人摩顶啊，不用等菩萨来摩顶啊，那这样子普贤菩萨会拥护安慰，令其成就，让这个人能够成就，这是我们看到的首楞严经里面的。所以我们这里来看呢，刚刚前面最早讲的普贤十大愿出自于哪一部经？华严经。那刚刚也有讲普贤菩萨我用心闻是出现于首楞严经一样啊，普贤菩萨会成六牙相来度众生，来帮众生摩顶。那法华经也有说普贤菩萨会成六牙白相来度众生，而且会给他陀罗尼咒来守护这个修法华的人。那这样子我们来想想看，到底什么叫普贤行，什么叫普贤行？刚刚要讲的已经有三种了，法华经里面的普贤行是什么？法华经，法华经里面的普贤行，法华经里面的普贤行没有提到普贤十大愿吧？没有啊？很好，三七日要一心精进，精进要最主要要读什么？法华经啊，所以表示法华经里面的普贤行，你是不是要读诵受持法华？这就是你的普贤行啊。如果是华严经里面的普贤行，就是要行十大愿，那么这样子就能够成就如来的圣功德。如果是首楞严经的普贤行，你就要用心闻，就是修耳识圆通，那么这样子我们就是在修普贤行。所以普贤行只有一种吗？是不是只有一种？不是啊，它可以有很多种啊。那这些发愿的是不是都是能够成就普贤，就是遍及，前面最常讲的啊，普贤又称作遍及，所以能够普遍摄受一切众生，普遍度一切众生，普遍广修种种的功德，能够普遍的成就所有的贤圣的境界，而且能够成就所有的功德以及美德、智慧、定力等等，也就是普贤菩萨的大恨。普贤菩萨大恨啊，前面讲的它就是代表是一种禅定、一种行。所以文殊师利菩萨、华严，我们回到最前面讲的华严三圣，文殊师利菩萨代表的是智慧，普贤菩萨代表的就是禅定或者是愿行。所以这两个智慧跟定力，定跟慧是不是具足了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普贤行，刚刚讲的这三种，其实还可以更多种，但是我们以这三种我们比较常见的，我们想想这普贤行是我们凡人难以达到的不可思议的神通境界吗？是不是觉得跟我好遥远，跟我都不相关？还是我们可以在日常生活当中落实的修行法门？大家觉得是哪一个？可以落实。可以落实。那它是不是也是不可思议？是啊。是不是两个都有？对。那虽然是不可思议，这个是佛的境界，所以叫凡人难以到达嘛。可是如果我们到达了，还叫凡人吗？就不是了，因为我们已经入圣人辈，刚刚前面讲入正定聚，成就四法其中一个入正定聚。如果我能够完全圆满普贤行，那么我自己就可以理解什么叫不可思议了。但是如果我还没有修，还觉得很遥远的时候，你就觉得这个跟我完全好像都不相应，我也不认识普贤菩萨，普贤菩萨也不认识我，那么它永远就是你觉得遥不可及的境界了。但是反过回来讲，我们凡人的境界，我们还是可以在日常生活当中落实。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举例，做任何一件事情，每一法都具足普贤十大愿。所以可不可以落实？肯定可以。那要不要落实？
看自己，看自己有没有发愿，对啊，啊，所以以后在拜普贤十大愿的时候，拜下去记得不要用摔的，要庄严的拜，庄严的拜下去，庄严的起来，啊。那我们继续来看，那刚刚讲了普贤菩萨劝发品，那劝发品前面最早是普贤菩萨从东方来到娑婆世界，然后请佛跟佛来请法，还有这个他是发愿要守护众生，那另外就是普贤菩萨他用他的神通力来守护法华经，他不仅是守护护持修法华的行者，前面讲的是守护修法华的行者，我们其实以前有讲过，如果有人诵法华经你忘了句逗，忘失一些文句的时候，普贤菩萨是不是会发愿说我会出现来提醒你，你少了哪一个字，少了哪一句话，有印象吗？你们需要普贤菩萨来提醒？有啦，我们法华经有啦，有讲过啦，之前有讲过法华有很多功德啊，然后你要是忘了，这个普贤菩萨会出现来帮你意念。好，那这个是在帮法华，就是修法华的行者。那这里要强调的是，普贤菩萨会来守护法华经，也就是守护法华经的义理，让法华实相一佛圣的义理能够广流布，不会有断绝。所以要把佛经一代一代一直传，一直传演下去。啊，另外就是我们看《法华经》二十八品，最后是以普贤菩萨做结尾，那代表的是什么？啊？嗯，很好，就是要力行。对，因为大行你要很稳重，我一定要实践，所以刚刚一直强调我们要落实，要落实，不是只有空口说白话。因此法华经以前我们读过很多啊，就是要受持，要读诵，要书写，那这些都是要落实的啊，然后要去弘扬，要解说法华，所以以这个从某种程度来看，法华这个普贤菩萨在法华经的最后才出现，算是一个圆满的结尾，所以我们用普贤菩萨的修行，还有护持这法师的力量，还有护持经典它的愿力来做总结，那代表就是我们要真的付出行动，好，要身体力行，要来实践，这个就是大恨普贤王菩萨。好，所以这个法华经二十八品圆满了，有没有疑问？没有。好，那刚刚我讲啊，华严四十华严最后一尊菩萨善财童子五十三参，最后一参是谁？普贤。那有没有觉得普贤菩萨既然是在最后出现，是不是也有这个意义？因为文殊菩萨是第一尊嘛，当然是第一参的前面嘛，啊，来引导他，所以以大智开头，以大恨来圆满来结尾。所以我们常讲要以愿导行，有听过以愿导行吗？哦，就是要发大愿，那么你的实践力啊才会很强，而且能够很稳，你知道，而且要发的是正愿，不要发这一些好像跟我的修行解脱的没有关的愿。哦，我发愿我要赚很多钱，这个叫真的发愿吗？我发愿我要赚很多钱是不是真的发愿？也是发愿啊，但是这个发愿通常都是求，是一种杂染的欲求，它就不是清净的愿了。好，那我们来这边有思维题给大家想一下，法华经当中有哪一些段落蕴含了普贤菩萨的十大愿，有没有想过这个？我们把不同的经典结合起来哦，刚刚提了三部大经，好，这三部大经，第一部华严，第二部首楞严，第三部法华，那三部大经都有提到普贤行，那法华经当中的普贤十大愿会不会有？刚刚我前面有讲一句话，我说法华经当中没有十大愿，我讲的是他没有把十大愿条列出来，他不像
华严经一样有条列出来嘛，一则礼敬诸佛到十者普皆回向。可是法华经里面会不会有蕴含十大愿？对，会，很肯定。那在哪里？啊，常不清菩萨算哪一愿？礼敬诸佛，好，很好。好，再来，好，一则礼敬诸佛，有人说常不清菩萨很好啊。那二者称赞如来，可以想到什么例子？普门品称赞如来，为什么是普门品是称赞如来？他有能够因为三十的现三十个相身那个身相，那么让大家能够这个无怨，能够解救这些众生。我想你要说的就是，观世音菩萨他可以现三十二相来度众。那他在现相的时候，他可能有说法，譬如说他现佛身，或者是现菩萨身，那么他也在讲法的时候，就是有在赞叹如来，好，这样也是可以。好，广修供养有没有供养？啊？供什么？供多宝佛。哦，你说有人供多宝佛、哦？啊，有啊。啊，有啊有啊，可以啊，因为《法华经》里面其实有很多供养是什么？譬如说，好，大通智胜佛他要成佛之前，不是有人也是天人啊、散花、啊，还有供养很多吧？然后还有无尽意菩萨是谁啊？不是无尽意菩萨，就是有一尊菩萨，不是供观世音菩萨。对，哎，送他璎珞啊，哦，还有谁啊？还有这个，我们用礼拜，你看很多人他们要跟佛请法的时候，是不是会绕佛三匝？这算不算供养？是啊，你礼拜吧，绕佛也是一种供养啊。哎，有没有忏悔业障？提婆达多品是忏悔业障，为什么？那他有说他提婆达多有说他忏悔吗？没有啊，法华经里面没有提到提婆达多他做的坏事，然后他在惭愧忏悔，没有啊。这个是别的经典的，啊、嗯。好、哦，很好。对对对，这27品，好、哦，妙庄严王，他本来爸爸不是就是礼拜。那个叫什么婆罗门，然后他不让他的小孩就是学佛啊，甚至出家，然后妈妈是赞成的，然后最后呢孩子啊进藏进眼，两个人就跑飞到天空，然后就是现了神通，他爸爸就说，哎，你们是跟谁佛学的啊？他说，哦，我们跟佛学，所以他们就一起去找佛了，然后爸爸就转了邪心了，这算不算忏悔业障？也算啊，嗯。然后随喜功德，这个更多啦，因为在赞叹佛啊，这是不是就是随喜功德？好，这样多不多了？可不可以一个一个把它想出来？你们在读经的时候啊，如果就能够把它列出来，那么你就会知道，原来每一部经都有十大愿，不是只有《法华经》有十大愿哦，其他的经也有十大愿。我们刚刚在练习的是整部《法华经》，你去想一下，哪里有这十大愿的意涵？那你如果可以再把它浓缩，我找出其中一品，然后这一品我仔细的去看。譬如说，好，续品里面第一礼敬诸佛，很多佛，这个菩萨啊等等，他们看到佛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先礼佛、赞佛都有？那是不是在续品里面也有到最后面普皆回向？这样子你就可以把它的整个浓缩，就是范围缩小了，可以吗？好，好，那再来，刚刚有讲提到要诵《法华经》，如果有人能够读诵、受持、修习、书写、解说《法华经》，这样的修行算不算实践普贤十大愿？刚刚讲这样子修《法华经》，是不是行普贤行了？是啊。那这样子算不算实践普贤十大愿？算啊，为什么算？要想一下，
最早啊，转法轮很好。那转法轮只有一个啊，有没有十个？刚刚我们最前面讲，每一个法都具足十大愿的功德，所以你扫地可以有十大愿，你去洗这个洗手间，就是清理洗手间，也可以具足普贤十大愿。你去路上帮忙发传单招生，也可以实践普贤十大愿。那我在读诵受持解说法华经，是不是也是在实践十大愿？为什么我诵法华经就是礼敬诸佛，就是称赞如来，就是恒顺众生，就是普皆回向？为什么？你们一个一个把它想出来，你如果没有一个一个想出来，这个就是以前我们讲的就是笼统。你就觉得哦，有啊，一定有啊。有是什么？不知道。所以啊，我会跟我能够条列出来，这是细项出来，那就不一样了。所以这是你们的功课，你们可以想一下，为什么这样子就是在实践普贤十大愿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所以我们法华经最后就是用普贤菩萨做结尾，就是希望我们能够像普贤菩萨一样，好好的落实这十大愿，而且能够以清净心来受持法华，来护持法华，解说法华，然后恒诵法华，能够来弘扬法华，这个是法华经。那我们下一周，我们课还没结束，下一周继续来讲法华经，这只是法华的第28品而已。好，那下一周我们会继续来学习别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起来合掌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阿弥陀佛。